01年嫁98年，已婚已育生俩娃。今天是想办法逗我炮姐开心的一天。前2天不是发我炮姐哭滴滴的视频吗？然后这2天也没怎么更新日常。要问为啥呢，姊妹们？因为我炮姐这2天多少有一点小咳嗽，然后就不能吃零食，然后她还馋，不给她吃，她还生气，然后她还嗷嗷耍驴，就那个戒断反应，她也很难受。然后我就是想法哄，怎么哄也不行。后来我也是软硬兼施，这2天给孩子收拾的也是有点蔫巴。外加他多少也是身体有点不舒服，就是心情老不好，老低落了。然后这第2天，这不领我炮姐来这商场了吗？心领他抓娃娃，他也不开心，走2步道就要抱抱。他爹怒买500个币子啊！今天就为了哄他姑娘开心。你看着他的小样没？就干啥都是喵喵的，给我吓完了。我说我给这孩子收拾抑郁了，咋的呀？这真是大笔一听进度指都甩了，给孩子收拾这样，开始有点害怕了。这调方哄啊，姊妹儿。主要是那2天实在是就是无法想象的那个魔人啊，我真的就是崩溃了。我哄一哄了，那也不好使，我只能来硬的了。你们应该能瞅出来啊，你看他就不像以前那么嘎嘎乐了，这抓的娃娃也不那么开心。反正最后也是收获满满。这我寻思买杯水，你瞅他俩这个损出，瞅我炮姐的表情，还有点咳嗽不就有痰吗？然后有痰人的大夫就不让喝奶粉了。我炮姐这不喝奶粉咋睡觉啊？让买那个深度水解的那个奶粉，没有蛋白的。我炮姐喝了一点不好喝，然后她又不喝，就搁那儿哭了有一通。我让她发泄完之后又开始哄她，我搁这装相给他们老师打电话呢。要不就都不喝呀？啊，行，那泡泡半夜也不能喝，那泡泡都小班小姐，那泡泡最听话了，你还不知道吗？泡泡最听话，泡泡可不喝。泡泡现在都趴下睡觉了，他说晚上睡觉之前不喝奶了。他说你们班蒙6班的小朋友说那个睡觉之前都不喝奶，完他也不喝了，老听话了。行，完了他半夜也不能哭，不能，泡泡不能哭，泡泡半夜不带找奶喝的，你放心吧。装相装的我自己都要信了。这是第2天了，又领我炮姐来这块贴贴了，就是那种小中药贴，家里有娃的姊妹都能知道吧？一般是不是都给孩子贴过呀？今天早晨起来状态就挺好，开心了很多，搁这块给他姥儿录视频呢。因为炮姐现在只能吃点饭和青菜，肉啊啥的零食都不能吃，所以我就没有办法给他送幼儿园去了，因为他在家他什么都不吃，然后我硬喂也喂不进去。就上幼儿园，老师一喂他就能乖乖吃。然后这他送去幼儿园了，又领二帅也出来溜达一圈。这二帅都老可怜了，这都1周岁了，真就是没咋出来过，没咋去过商场啊。他瞅哪都是新奇的。然后回到家，你看我这羽绒服袖头这穿的，咱说我这埋的人还就乐意穿点浅色儿。我今天我给他洗一下子，就拿这个羽绒服干洗剂就这么刷吧刷吧，完了这泡沫一擦掉就可干净了。你看着还像是有黑影似的。有的那种黑影是里边透出来的那个绒，反正洗的真的是很干净。然后我又套不上了，因为来接我炮姐了。看我炮姐今天这状态啊，知道自己往前冲了，搁这小嘴又叭叭叭了，这就是好了。今天挺好是吧？知道了。行 ，OK。听着老师说啥没？滋滋愣了，姊妹儿，我炮姐又回来了。哎呦我天，这泡泡来，衣服没脱呢。这立式啊，你就先放床就行，完妈整。这真不会上小班了，你瞅瞅！哎呦我的妈呀！行，放那吧。我感觉他前2天可能也是因为身上不得气儿，就蔫吧。给我炮姐的小新家居服没等过年的先套上了，这是我又入手的一套啊！你们要是姊妹喜欢，等哪天我给你们分享。你干妈妈，你要干啥？写作业。写作业呀！哎呦我去，行，等着妈给拿呢啊！你这以后你这不得考这个清华北大的呀？姑丁啊，可别离妈太远呐！你考那老远，妈想你呀。别放妈妈在上边啊！行，你放，妈也笔拿来呀。给画吧，写吧，写作业。哎呦我的妈！你瞅俺啊，回来就学习。行，撸点袖子吧。哎呀妈，这卖力气还得撸袖子写。哎呀，影响发挥呀！哎呀妈呀，写吧来。炮姐呀，我希望你以后上小学了，写作业也这么积极啊！这我炮姐今天心情好了，自己搁那玩上了，然后这独自搁一个这边做饭呢，然后就开饭了，姊妹们，清炒小菜心，辣炒3杯肉，然后还有今天买的小拌菜，还有点鸡蛋酱，给我造。然后炮姐小姨送的拼图，俺们搁这拼呢。这我炮姐又上那里头猫着去了，上到自己小秘密基地了。炮姐夜间洗漱时间到，这牙膏非得自己挤。
然后有时候挤老多。我泡姐这个小牙刷，我真的是疯狂给你们安利，巨软啊！你看我泡姐刷牙一点不费劲。你们家小孩不乐意刷牙，你先看看你们是不是那个牙刷毛太硬，刷的他牙龈不舒服。看我泡姐自己搁这刷的可像样了，天天强自己刷。这家伙得8点多钟，我泡姐这上床睡着了。他睡着了，来，姊妹们再给你看看这边，他孙弟还搁这嘎达拼呢，自己拼上瘾了，这一会儿拼好几个了。这大腚啊，哈个老腰就搁这拼呐。行了，姊妹们，今天先这样散会吧。他让我加入他，跟他一起拼。